去。潘洛斯，我来了！不要再伤害无辜的人！哎呀，那可能你要失望了。不要拿生命开玩笑！叶子墨，叶子墨！有没有人受伤？没事，谢谢你，叶子墨。这是。走，都快走！感觉怎么样啊，叶大英雄？吸收能量的小把戏而已，你知道，这样是赢不了我的。我当然知道，但你知道北院这么多英雄，我为什么只针对你吗？我不需要考虑这些，我只需要考虑怎么把你这样的恶人送进监狱。我这样的恶人，那害死你爸的你，为什么还能站在这儿？不许提死！17日中午12点整，北院市同时发生多起爆炸。反派帕洛斯因为叶子木攻击了城市，又一次，而我们迟到的英雄叶子木依然没能赶在悲剧发生前阻止眼前的一切。这究竟是正义与邪恶的抗衡，还是纯粹的自然恩怨？胜负已分，这一次我不会再让你逃掉了。逃？我什么时候逃了？有一件事他们倒是说对了，这就是私人恩怨。叶子木。不可能！你怎么会是潘洛斯？凌晨，为什么是你？叶大英雄，您可真是贵人多忘事。17年前你做过什么？需要我重复一遍吗？是我对不起赵毅，但那时候我没有选择。这些话我已经听够了。不过还要谢谢你，没有你的话，我也掀起不了这狄拉克能量海。凌晨，住手！一面释放的能量不是你的。我比你清楚叶子木，他要么摧毁你，要么就摧毁你身后的北院。
究竟会是哪一个，全看你的选择。凌晨，自从我父亲死后，我总想顾全一切，就算背上了迟到的英雄这样的骂名，我依然想要拯救所有人，即便是现在的你，也不例外。叶大英雄，别白费力气，现在能拯救我的，只有你的死。凌晨，既然如此，就让这一切在今天结束吧！为什么你不来？这道挺过本吧，班长。别想了，看看下一道。这道是这样，你看啊，那行不行啊？马其上实你的解题思路没有问题。你看啊。班长，这个角屏班长，写出 K 的两个值，叶子墨，解出直线方程和这个坐标。班长，班主任找你呢。哦，知道了，我马上去。回头继续跟你们说啊。哦，好。班主任找我什么事啊？哦，我也不知道，好像是跟这学期的评优有关系。叶子墨。没想到啊，你也会幻术。怎么了，凌晨？少废话！得赶紧告诉班主任。凌晨，有话好好说，也许我可以帮你。帮我？收起你这恶心的善意，叶子墨，我今天必须得有个结果。凌晨，你疯了吗？江晓，你不是什么你的？你刚才干嘛？疯了还是傻了？怎么会？看什么看？等会儿你跟我解释不清楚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班长，我知道你度量大，要是没什么事儿的话，这家伙我来处理。是不是你搞的鬼？苏老师来了。凌晨，凌晨，老师看你平时是个挺安静的孩子，今天为什么要打同学？是不是和叶子墨发生什么矛盾了？这完全不像是叶子墨的手段。不管有什么事，打架不能解决问题。如果你是遇到了什么学习，就算这是梦境，可以跟老师沟通。这也太真实了。老师可以帮你。难道？老师知道你是一个懂事的孩子，但你凌晨，哎你。如果在两束高能射线对撞时，正负电子湮灭产生的能量足够大，那么狄拉克海……凌晨，你要干什么？马上下来！按照目前的公式推导，凌晨，老师的话你都不听吗？一定会造成狄拉克能量海的连锁波动，最终导致波纹扩散。而这种波纹是逆时间的。果然，唯一符合逻辑的解释就是，我回到了过去。你最近是不是小说看多了？赶紧把窗户给我擦干，你下来！哎你，好2030啊！我今天必须把你姨妈叫来。你对得起辛苦把你妈带大的姨妈吗？知道错了。哎，你去哪儿？凌晨，凌晨！
放血的？2030年，那姨妈还活着。小陈，麻烦想吃什么？蛋挞吧。蛋挞能当饭吃啊？我没问题。老板，给我来2盒。姨妈，好，终于被我抢到2个。哎，晚饭后再吃啊。我就吃1个。姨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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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姨妈！小陈，你还真逃课了？哎呀，刚刚你们班主任给我打电话了，说你在学校跟同学打架了，还逃课。你来跟姨妈好好说说，今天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姨妈，姨妈，我好想你。小陈，你是不是在学校受什么委屈了？哎，好了，不说这些了，咱们先过生日吧。生日？对呀。谁的生日？来喽！今天啊，都是你爱吃的菜。17岁生日，2030年。在这个时间点的话，是不是意味着一切都可以重新开始？哎，你愣着干嘛？来，先尝尝蛋糕的味道怎么样？哦，好。哎呀，瞧我这脑子，要先吹蜡烛许愿的。我都这个年纪了，不讲究这些的。嘿，你这孩子，整天装得跟个小大人似的。哦。哎。哎，我今儿就尝这么一点，我就尝一点，我就，哎呀，哟，吃蛋糕呢，还要闲钱买蛋糕啊？啊！不要！离婚！小陈，敢不敢离婚？小陈，志远，你怎么又喝这么多？小陈，你先回屋去。你别说那没用的，我觉得家里还有4000呢，赶紧给我！那是给小陈攒的学费，你答应过我不会动的。老子今天差点就能翻盘，你把那笔钱给我，小陈出国的钱我都给你邮回来。上一次你也是这么说的。信我，再信我一次啊！10赌9输啊，志远。
虽然我们挣的不多，但省着点花还是能。你是嫌老子赚的少是吧？啊！来，用这个。不会用，我来教教你。是割断颈动脉，还是直接插进心脏？随你自己的想。怎么？不敢？嘴！小兔崽子！你跟谁学的这一套？傻脑子是吧？志远，他只是个孩子。滚开！老子看你是皮痒了！你敢！志远！王志远，这么多年过去，我真的差点把你给忘了。像你这种只敢窝里横的人渣，还是直接消失比较好。下一秒绝杀7岁，多少伪装姿态，才能逆转致命对白？孤独的假面下藏着几张牌，不知在挣脱梦魇的深海。我的时代就此主宰，生来异想天开，才不会。这是把弹簧刀啊！这孩子什么时候换的？魔术很快的。有没有受伤啊？啊！我重生到这一刻的瞬间，便打破了时间的单向性。也就是说，未来导致姨妈命运的各种变量，在这一世，我都能改变。你给老子等着！老子回头再跟你们算账！姨妈，你要怎么样？没事。你疼不疼啊？不疼，这点小伤不算什么的。小陈，你什么时候学会打架了呀？啊，我哪会打架呀？我就是练着防个身的。都怪我，怪我没有保护好你。都是他的错，不要怪自己，姨妈。他这次没拿到钱，后面肯定还会回来闹的。放心，现在的我能保护你，相信我。哎呀，姨妈，不行，你这腰还是得看看。我先给你预约一个西安医院的号。哎，不用了，看病那么贵，养养就好了啊。身体最重要，还是先把腰治好。钱的事，我会想办法的。小陈啊，你今天怎么像变了个人似的？姨妈，我长大了，以后换我来照顾你。约上了，下周1的号，到时候记得去看啊。哎呀，差点忘了，还得跟你过生日呢。姨妈，你慢点儿。虽然暂时赶走了王志远这个人渣，小陈，许个愿吧。当初要不是叶子母，姨妈就不会死。现在，如果放任叶子母觉现超能力，那姨妈死亡的命运仍旧无法改变，必须趁早解决的。虽然现在的我只是个普通人，但叶子母也一样，干掉他简直太容易了。虽然现在条件有限，
但潘洛斯的技术，在这个年代可不落伍。即便只是造出最简单的武器，也能除掉现在还是一个普通人的叶子木。但现在的我没有其他身份掩饰，太过显眼，不能直接对叶子木动手。你刚才干嘛？疯了还是傻了？小陈啊，你今天怎么像变了个人似的？需要等待一个合适的时机。要是能找到我那几个手下，说不定能帮我解决叶子木。灰梅，未来北院排名前10的女杀手。她有种奇怪的精神能力，总是能在别人身上看到一种动物。听她说，这是她趋吉避凶的最大依仗。小弟弟，没想到你能找到我。说吧，你想干掉谁？照片上这个人。哟，这么年轻，那得加钱。多少？这个数5万，比我想的便宜啊，凑一凑倒是可以的。500万。告辞。黑心女人，500万都可以把10个叶子木烧成灰了。这年头，除人不为钱财的只有他了。无上，当杀手纯属爱好，除人只看眼缘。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朋友，很合眼缘嘛。不如随我进屋详谈。我和演员？打扰了。朋友，下次再来啊。这帮人没一个靠谱的，只剩他了。代号 H， 年龄不详，相貌也不详。找起来有点困难啊。嘿，找到你了。这画的是你暗恋对象，长得挺笼统啊。滚！照片还我。你前天演的是哪出啊？叶子木跑你家祖坟了？闭嘴！你说你以前蔫儿不拉几的，现在怎么跟上了发条的神经病似的？啊？你脸上这伤，又是你姨父霍霍的？成天挂彩，还嫌自己长得不够有特色？没事。来，你干嘛？你别动！每次我受伤，奶奶都是这么做的，说伤口好得快。圈圈叉叉，桃树开花，花瓣落下，生出新芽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……哎呦，这不是闹着要打叶子木的凌晨吗？不好意思啊，打偏了。彭武，你怎么不把脑袋长偏了呢？哎，老大，
刚才他俩好像是要亲嘴儿呢。去，把球给我捡回来。哦，怎么，打扰你们谈恋爱，恼羞成怒啊？你无不无聊？别理他，我们走。这就一小屁孩。你说谁呢你？还我你干什么？你跟小叶我拽什么拽？你看我今天不呀！你可恶！啊！老大，球我给你捡回来。我的脚！我的脚！你看看我的脚是不是？怎么搞成这样啊？骨裂而已，把他送去医院吧。你们走！也要揍死你！这是。本台讯：今日下午15时30分，本市中心区有多名不回来了。当街飙车，致使多辆汽车伤成这样，这次的对手应该很强吧？有2人死亡，5人受伤。可惜还没有到杀死我的程度。你好，请问您对自己再次迟到导致惨剧有什么看法吗？如果是他的话，或许可以。叶子木，哼，他是不会杀人的。我的下一个任务是什么？不休息一下？没关系，我喜欢杀人。疼死我了！你轻点儿！你还好了，别喊了，省点劲儿，好吗？凌晨，你等着，让我从医院出来，就是收拾你！别乱动了，一会儿更严重了怎么办啊？太弱了 ，H 以前竟然这么不中用。算了，还是另想办法吧。反正离叶子木觉醒还有1年。时间绰绰有余。三番四次的袭击我，你们究竟是什么人？不行，等他觉醒，一切都晚了。就算还有1年，我也得早做准备。老板，一个煎饼，多加香菜啊。好嘞。既然其他人都靠不住，只能我自己来。首先得制造一个适合动手的场合和时机，排除掉任何被目击的可能性。喂，你离我煎饼远点儿，唾沫星子都溅上去了。好巧啊，凌晨，我刚好路过，想买个吃的。你家离这儿10公里。你怎么知道？你这个煎饼好像很好吃，能分我一块尝尝吗？里面有香菜。那就算了。
我受不了香菜的味道。哎，对不起，我刚才撒谎了。我是特意来找你的，不是偶遇。哦，你是想问上次在学校里要打你那件事吗？这几天我一直在想，你是不是对我有意见？但现在你又这么了解我的想法和喜好，所以可以跟我聊一聊吗？说不定解开了误会，我们还可以做朋友。朋友？叶子木，我不想跟你有任何交集，你最好离我远一点，懂吗？士兵爆炸了，快跑！奇怪，记忆里这所医院并没有发生过爆炸。难道是我穿越造成的连锁影响？这种时间线分歧的出现，只能是因为多了一个变量。凌晨，帮我给班主任打个电话，让他通知一下黄武的家人。听说黄武就是在这个医院。哎，你看我的脚是不是断了？骨裂而已，把他送去医院吧。变量是黄武。老师，这东西好难擦呀！使点劲儿擦，一到干活就偷懒。要不我去买点污渍清洁剂？小孙，小孙，那个从加州理工聘的物理教授马上就要到了。什么？来不及了，快点擦，快点，赶紧的！吕布老师来之前一定要擦干净啊！还有多余的抹布吗？这个凌晨净搞添乱，回头肯定……哎！哇，这公式实在是太优雅了。吕布教授，这谁写的？我的一个学生。学生什么名字啊？凌晨。凌晨，天才呀，100年一遇呀，天才呀！哪儿爆炸了？什么情况？哪儿啊？是医院啊！这……医院爆炸了！快奇怪，啊！记忆里这所医院并没有发生过爆炸。这种时间线分歧的出现，只能是因为多了一个变量。凌晨，帮我给班主任打个电话，让他通知一下黄武的家人。听说黄武就是在这个医院。骨裂而已，把他送去医院吧。变量是黄武。小小没事着吧？谢谢啊。没事。管不了那么多了，只要趁乱干掉叶子木，一切就结束了。来，大爷，我背您下去吧。谢谢你啊，小伙子。喂，目标解决了吗？这么大的爆炸，不可能活着了。监控被动了手脚，有人插手了，去看看。人家都准备下班了，记得给加班费哦。没事吧？小心点啊！
里面情况怎么样？太严重了，赶紧走吧。怎么会弄成这样？还有人吗？还有人吗？还有人吗？凌晨，叶子墨，黄武，你们怎么在这儿？啊？啊！谢谢你们啊！小事，都是同学，说这些干嘛？没想到你们肯冒着危险来救我。黄武太碍事了，之前的事儿得赶紧把他支走。小人过，出去之后就跟着小爷混，到时候咱们。杀手，居然没把你炸死啊，黄武同学。你找我？那我只好亲自动手了。别杀我！别杀我！杀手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先看看怎么回事。反应挺快的嘛，小帅哥。至于你，我没得罪过你啊！你为什么要杀我？要怪就怪那个人吧。别！那个人，你是有什么误会？你是不是认错人了？哎，只要他把叶子墨给解决了，不就万事大吉了？不自量力。对，就是这样。想去哪儿？误会，一定是误会！求你别杀我，我就是个学生，我这废了，先搞叶子墨。你放过我，那个人出多少，我给双倍。这可不是钱的问题。再见了。凌晨。H， 你居然还要我来救你这个废物！你才是废物呢！没看到小爷刚才临危不惧的样子吗？别人早就尿裤子了。凌晨，你手上的是？出去之后有的是时间问。哎，凌晨，你手上这个玩意到底是啥？回头借我玩玩。别动！小心！恭喜你们，你把我惹毛了。尾巴，原来是科文集团的蟹尾猫。走啊！先收拾你！
想办法带黄我走，因为我想管你们，现在走谁都活不了。叶子木，你给我撑住！臭小子，我要勒断你的脖子！姐姐的枪可是很危险的。叶子木，把枪丢过来！快！凌晨，凌晨，凌晨，你没事吧？那个女人呢？应该不会再起来了。太坚强了。他到底是谁啊？为什么要杀黄武？我也不知道。对了，黄武。叶子木。啊。那个，谢谢你救了我。这个时候还客气什么？因为这应该是最后一次说了。哦。终于结束了。喂，叶主任，刚刚第一医院方面突然发生爆炸，我们西岸这边希望您能带队支援。爆炸，说说具体情况。爆炸主要发生在住院部高层，而且我们许多医生都比较缺乏急救经验，现在部分家属已经有些情绪不稳定了。好，我马上到。接下来就得考虑怎么脱身了。叶子木的死可以嫁祸给蝎尾猫，至于那个要杀 H 的幕后黑手，只能从长计议了。黄武，醒醒！黄武，喂！喂！别睡了，快醒醒！要睡到什么时候？快醒醒！臭小子！啊！
明明还有1年呢。不行，他已经失去自我了。来，老实说，当超级英雄什么感觉？累不累？还好，毕竟能力越大，责任越大。读书的时候你就要多管闲事。林晨，其实我没有那么无私，我只是什么？我只是想得到我父亲的肯定。别多想，如果叶叔还在的话，他一定会为你自豪的。叶子木，你这样能得到你父亲的肯定吗？你还有什么脸去见你的父亲？父亲。父亲。我知道你还什么都没做，但为了改变姨妈的命运，只能这样了。怎么进化的这么快？所有人都注意点，必须要仔细搜寻幸存者。好的，好的，你们俩负责右侧的病房，不能放过任何地方，知道吗？叶主任，发现幸存者，救人。好。子木。等病人体征稳定后，移送西岸医院留观。叶主任，您儿子的检查结果出来了。去看下一个病人吧。哦。哎，来2人搭把手帮我忙。好嘞。又是柯文集团。叶先生，请问您为什么屡次针对柯文集团采取行动？因为只有这样，我才能一直保护大家。之前叶子木的绝境进化就跟柯文集团有关。当初叶子木觉醒后，便开始打击涉足黑色产业的柯文集团。为了消灭威胁，柯文曾一次次试图解决叶子木。他又变成了。但这只能让叶子木越来越强，最后让他成了那个叶大英雄。本以为这次可以一举解决问题，没想到叶子木会提前觉醒。现在柯文集团也牵涉进来了，叶子木，你可真是麻烦。再吃爷一棍，坏女人！
醒了？哎，凌晨，你居然没死！哎，叶子木呢？哎，他怎么样？他能有什么事？好着呢。难道是小爷那一拐杖解决了那个坏女人？嗯，是你干的对不对？哎，你那些高科技小玩意儿呢？借我玩2天。坏了。坏了！哎，林晨，你再整一个！我跟你说，只要咱俩有那玩意儿，3天不，顶多2天就能直拔学校。别动！你先关心关心你自己。你知道那个女人为什么要干掉你吗？小爷哪知道啊？哎，想到了。嗯。一定是因为小爷对他们很重要。不是你重要，是让你死很重要。啊？那我报警。报警你怎么说？一个 cosplay 的要杀你？对啊，我就这么说。哎，冷静点儿。既然我把那女的干掉了，他们自然会来找我的麻烦。你安心回家吧，剩下的事我来处理。好兄弟，够义气。以后我管你叫哥，你管我叫爷，咱俩各轮各的。切，好好学习，少看那电影。凌晨，你去哪儿？你再喝点水。你在这等等，我帮你催催医生。姨妈。小陈，你不是去西安医院看腰了吗？这怎么会弄成这样？西安那边贵了点儿，我就寻思着来这边先看看。哎，没想到遇上了爆炸。贵点没事。哎，除了胳膊，还有哪受伤吗？你是病人家属吗？病人没什么大事。这是出诊报告，我先带他进去做个检查。有哪里不舒服一定要跟医生说啊，一定啊！哎呀，知道了，放心吧啊。来这边。2次爆炸。这家伙果然会影响姨妈的命运，不能让科文集团找到他，否则他迟早会进化到难以控制的地步。进来。董事长，有结果了吗？暂时没有。找您是沈董那边召开董事会的事。走吧，去看看。不能再拖下去了，今年的利润已经比去年少了30%，再不让 Nest 注资救厂，集团迟早破产。结果董事长他现在还不签协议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？今天必须让他退休，不然我们这几年的辛苦都得白费。至于他的那份，3位随意，我1分不要。是啊，这几年的利润确实太低了。唉，谁说不是呢？这钱少了，皱纹都要瞅出来了。可是小简和那家伙，他们俩不好处理吧？一个孩子和没脑子的家伙，先不切什么风了。只要解决了柯文，一切都好办。既然如此，那我……挺热闹啊！来得正好，柯总，你老了，退休吧，好好休息休息。可这时间一长啊，过去的苦日子好像就很远了，远的有些人觉得现在的一切都是理所应当。别忘了，是谁带着集团一步步走到今天呢？没用的，柯文，
他们已经答应我分你那份。你们，他们有说过答应你吗？沈大海，你真当我什么都不知道？都玩我是吧？来呀！当年第一次带你干活的时候，我说过要快，你也忘了？姓特的，还等什么？动手！谢伟猫，动手！这就是你的后手啊！啊？这怎么会？不对，你不可能知道是他。对，但是我运气不错，刚好有人对他动了手。你们背后是谁？说出来，饶你一命。等你死了再来问吧。这家伙，混账！董事长，今天下午医院的事暂时没有发现嫌疑人，但血尾猫的验伤结果还有些疑点。叶先生，小叶他没事吧？啊，没什么大碍，这2天就让他好好休息吧。目前的报告显示，血尾猫身上最主要的打击痕迹是由人类拳头造成的，但力量却远超人类极限。您看，想要查清楚血尾猫和沈大海背后的人，必须得先知道血尾猫去医院干了什么，又是被谁弄成这样的。董事长，小姐让我把这个送来陪陪血尾猫。嗯。小姐真是体贴，还送豹熊来陪血尾猫。董事长，既然小姐都知道了，要不让她试试？我不是说过不能再让她接触这些事吗？是，我马上安排其他人去查。乔伊差点都闷死了，就让乔伊帮爸爸看看吧。凌晨，凌晨，爸爸的新敌人，有意思。3岁生日那天，乔伊第一次用超能力帮了爸爸一个大忙。可爱的小姐，生日快乐！等他们吃了我这下了毒的蛋糕，科文集团就不复存在了。爸爸，这个蛋糕有毒。
中毒！快叫医生！这个人想要下毒还咳嗽。救啊！拖下去。是。快叫医生！救！从此，保护爸爸成了乔伊的习惯。柯总，从今天起，你的位置就属于我了。叔叔，再不投降的话，你们的命就归我了。怎么可能？只要有乔伊在，就没人能威胁到爸爸。因为这一切都是为乔伊写好的剧本，而乔伊就是这个世界上唯一的女主角。我才不信！哎，你快看，那个对3班八号在哪？在哪？我看看，哪个呀？那个花坛边上那个啊，就这呀，不好看。你审美是不是有问题啊？这还不好看？哎，你看昨天新上的番剧没？这都些什么剧情啊？是啊，太烂了，还不如我写的呢。哎呀，吹牛吧你！哎，我跟你们说，什么？他们班班长和学伟在一起了？小声一点，这么大声早知道我为什么要遭这种罪啊？嘿，给谁写情书呢？你这歪七扭八的话什么呢？哎，管得着吗？你最近真的很不对劲。我帮你分析了一下，你可能是双重人格。我看你是人格分裂。凌晨，你说这话让我的心很痛。或者，你是躁郁症。江大夫，还有什么想说的，请继续。难不成你穿越了？啊？不是吧？我瞎编的。笑啥？瘆人。一定要得到一个答案。好，那我告诉你，江晓，你之前认识的凌晨，幸福的家庭，舒适的生活，值得期待的未来，一个都没有。凌晨，而我，想要改变这一切，你当然会觉得我变了。但你还有我这个朋友啊！哪有你这么暴力的朋友？孙老师来了，姐会一直罩着你。同学们，上课前先宣布几件事情。第一，你们在校期间的最后一次运动会就要举办了，大家要踊跃报名啊！七位，统计一下参赛名单。好。第二，从加州理工来的吕布教授要开一个物理提高班，我们班入选的同学是。班长今天为什么没来啊？凌晨，凌晨，入选物理提高班的人是你，听到没？忙，不去。要不是吕布教授点名要你，我会让你去。不去正好把机会让给其他同学。老师，老师好。啊，对，快进来。来，快来这边。啊，好可爱啊！这是我们班新来的转校生，大家都照顾一下。先做个自我介绍吧。大家好，我是乔伊，摩羯座，请多多关照。乔伊，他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
点儿，子弹就都打你身上了。后面有充能炮，有好东西不早说，浪费我子弹。这不是看你没玩够吗？准备。怎么，想起以前了？想那些干嘛？没意思。众所周知，2年前科文集团掌舵人被神秘人73号刺杀身亡，科文之女乔伊也被各方势力追杀。放下吧，往前看。你说，如果我一直都没有超能力的话，我和爸爸是不是就不会像现在这样？一切不能重来。是啊，不能重来。乔伊同学比大家要小2岁，你们要过去的这个时间点，我们并没有交集。他出现在这里，只能是因为谢婉猫的事情。好，大家把书翻到第3章。谈谈，你可是爸爸的敌人啊！乔伊和你不应该先打一架吗？你知道乔伊有念力，所以有兴趣谈谈吗？说不定我们能做朋友。不，你现在的角色是敌人。真的不再考虑一下？想谈也可以。但你现在的表现还不够啊！很失望。如果你只能做到这种地步的话，那我就满足一下你的希望吧。靠偷袭可打不过乔伊哦。到这个时候了，还笑得出来？笑你是不是忘了什么？
永远不要轻视你的对手。战斗可不会按照你的剧本走。另外，回去告诉柯文，蝎尾猫的事情我会亲自跟他讲清楚，用不着你来。爸爸还不知道你和蝎尾猫的事。乔伊找你，是想让你当我的男主角。啊？别过来，奥古斯汀·特洛伊斯基，天使与恶魔势不两立，父亲不会同意我们在一起的。但是我爱你，叶塞尼亚。我知道，如果我爱你，就背叛了整个魔族；但如果我不爱你，就背叛了我的心。禁断之恋，乔伊也想要禁断之恋。哎，你从哪里知道乔伊有念力的？居委会大妈说的。那些装备呢？你怎么造出来的？爱迪生托梦。告诉乔伊你为什么这么厉害吗？乔伊保证不说出去。我骨骼清奇行不行啊？少用你那该死的超能力来探知别人，他的反噬不是你能承受的，明白吗？乔伊知道了。这女人小时候怎么这么碍眼？你是4班的凌晨吧？我是吕布。我看到你在办公室里写的公式了，挺有意思的。这有一些题，你做完给我看看，好吧？没兴趣，再见。你先看看吧。你怎么知道乔伊的能力？人呢？嘘。凌晨，你不要把精力放在情感上，情感只是人脑一系列激素分泌和神经电信号产生的错觉，精力和才华应该专注于科学，是吧？那位同学，凌晨他在这儿。别喊，我给你做题还不行吗？来，这边。我给你找支笔啊。稿纸的话呢，你先随便翻几张没字的用啊。怎么都没水呢？这张还行。2个小时，2个小时应该够了。对了，我去给你冲杯咖啡啊。咖啡杯，昨天还看见在这儿呢。有点意思，是不是很美啊？这可是宏观粒子聚合，它既有完全无序的量子态，又有着一定的稳定性。这可是量子特性在宏观世界的唯一体现。可惜，它还是没法稳定啊。上个月欧洲对讲机组的实验数据带入的话，加上凝聚态，你先测试，我去盛咖啡。咖啡，这个咖啡杯去哪儿了？我怎么给忘了呢？凌晨，我这就给你。你干什么了？你怎么能乱动我的数据呢？不用谢。
凌晨，你怎么算的？你教教我。学校规定不让补课，告辞。哎。姨妈，别动这个啊，动了就不灵了。小陈啊，你什么时候信这个了？哎呀，宁可信其有嘛。我上学去了啊，千万别摘啊。路上注意安全啊。知道了。哥哥早啊，小陈。早。哎呦，小陈，哎，上学啊？大爷，早上好。哎。你干嘛？叛徒谢伟茂于第一医院爆炸中被发现身负重伤，现已诊断为植物人。叛徒要怪就怪那个人。那个人，原来医院事件不是柯文指派的。柯文已经确定了谢伟茂袭击的目标是黄武。要是放任他们继续调查下去，迟早会查到叶子木。到时候，叶子木恐怕又会像穿越前那样，一次次在绝境中进化成为那个无坚不摧的超级英雄。不行，必须把叶子木从医院事件中摘出来。该你出场了，潘洛斯。18、19、20。哎，你别停啊！再来10个。老大，我真的不行了。这才几组你就不行了？以后别说是我小弟，你爱跟谁混都不混。在没成为反派前，我也跟普通人一样，觉得杀手这帮人挺神秘的。但入行之后就知道，他们大都是一群没有理想的咸鱼和废物。单发，人如其名，他对每个目标都只会用1发子弹，号称绝对的精准一击。救护组预备，准备截获目标。收到。换句话说，他的位置很好猜。迫击炮，地下拳击场打手出身，难逢敌手。但他也有不为人知的弱点。2045年夏天，我在意大利度假时，曾与他有过一段交集。但现在可不是念旧情的时候。不要！只要进入了反派的圈子，就要遵守弱肉强食的规则。知己知彼，必不可少。杀手也是人，而只要是人，就有弱点。不能！废物！立刻给我查清楚是谁在妨碍我！是。手下都不太能打呀。你是谁？医院爆炸后整整3天，你不是一直在找我吗？我们来谈个合作吧。合作？哼！
没有人可以威胁到我。柯总，我已经威胁到你了，考虑考虑吧。等你考虑好了，可以去找我的代理人。这样，柯文就不会再注意到叶子木了。至于我，只要能和柯文面对面的聊聊，就有把握搞定他。所以现在，只要乖乖被抓去见柯文就行了。住手！敢动台先试试！叶子木，你来干嘛？凌晨，别怕！你们到底是什么人？想干什么？糟了！你们要抓就抓我，不要抓他！好爽！这里是强噪音，是一种为了让被囚禁者精神崩溃，从而招供的拷问手法。凌晨，你在哪儿？听不出来吗？在你身后。你醒过来多长时间了？4小时23分。你也被绑住了吗？吓到了吗？要不是你没本事还强出头，根本不会发生这种事。你先冷静一点，不要乱动，我来想办法。我很冷静，没想到绳子系得很紧，完全没办法挣开。你该不会智障到想撞墙挣脱吧？行了，别抽抽了，有那功夫，还不如帮我把椅子往左边挪一下，我右脚麻了。好，你等我。小心点儿，拉椅子。我的胳膊！认识这么久，我还是第一次见你这么笑。我是被你这智障气笑的好吧？要是目的还没达到，就被你把手给弄断了，我可不会放过你。凌晨，不管你的目的是什么，我都由衷的希望你能实现它，因为……久等了，审讯现在开始。凌晨是吧？你背后的人是谁？你们的目的到底是什么？说。我可以告诉您，但您得先跟我们合作。小子，我耐心有限。柯总，不简单呐，凌晨。柯总，您查了这么久，都没查出来是谁干掉了谢伟猫。为了合作，我就告诉您吧，他叫潘洛斯。潘洛斯，听都没听过。你们和蝎尾猫沈大海到底是什么关系？
没有什么关系，我们只是碰巧帮您解决了个麻烦而已。您家大业大，有些愁架也很正常。我凭什么相信你？因为我们现在是您唯一的希望。现在您真正担忧的，并不是沈大海、蝎尾猫，而是这些事让您逐渐感觉到失控。柯文集团的时代就要结束了。你在危言耸听！现在集团的生意不好做，内部又有人员背叛，甚至还陆续出现了超能力者。虽然他们现在都还藏于水面之下，但迟早会颠覆您的集团。如果您再不寻求变革，未来柯文集团只会任人宰割。超能力，这种子虚乌有的东西都敢搬出来。乔伊，不就是吗？我还知道，他的超能力有时会让他的心智回到3岁。照这样下去，他会疯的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能治好他。这个病其实是在精神冲击下会自我触发的保护机制，从小一直恶化到现在。不过现在治疗还来得及。你打算怎么治？只要跟我们合作，这都是小问题。来人！柯文，你什么意思？我可以给你们想要的合作，但鉴于你们知道的事情，不惜代价，老项目标。我觉得把你姨妈请来，我们的合作会更安全、妥当。你别忘了，我背后还有潘洛斯。柯文，让他放马过来，否则我就当他不存在。双手抱头，走！停止行动！老是小看你了。快点儿！老狐狸！凌晨，他们是谁？他们想要干嘛？陆上说得赶紧出去，他们去抓我姨妈了。什么？走，跟紧我。心智回到3岁。查到了，柯文女儿的超能力隐疾。说说。听说是一种会让她的思维变成3岁小孩的病。诱发条件，我知道的是，只要她短时间内用手触碰了很多人，就会发病，严重程度似乎跟碰到的人有关。但这里面的原因我就不清楚了。确定？确定。信息确实能对上，有意思。啊，凌晨，你到底是空手套白狼，还是真有实力？我可是越发的好奇了。